在感恩节出游高峰期将于本周五开始，预计将会有约16万名旅客经由旧金山国际机场 SFO 出发。SFO 今天向旅客提供一些乘搭飞机出行的实用贴士和建议。陈硕佳报道。根据旧金山国际机场 SFO， 从感恩节到元旦 ，SFO 的旅客吞吐量预计将达到630万人次，比2024年假期高峰期增加约4%。SFO 机场强烈建议旅客预留充足时间前往机场。搭乘国内航班的旅客最好至少提前2小时抵达机场，而乘坐国际航班的旅客则要提前3小时抵达机场。另外，由于 SFO 的3号航站楼正在进行改造，原先服务于3号航站的 AirTran 机场轻轨站已被关闭。2号航站楼的机场轻轨站将同时服务2个航站楼，并更名为 Terminals 2 and 3 AirTran Station。SFO 机场也预计，在假期旅行旺季期间，机场停车场将接近或达到饱和状态。SFO 建议旅客搭乘公共交通工具或拼车前往机场。需要停车位的旅客可以使用 SFO 的线上预订系统 parking.flysfo.com 提前预订车位。远端行李托运方面，旅客可以透过在长期停车场和租车中心办理远端行李托运，来享受更便利的旅行体验。这项由 Bag Inc 提供的免费服务适用于多个航空公司的国内航班，包括阿拉斯加航空、美国航空、达美航空、Frontier、捷兰航空、西南航空和联合航空。SFO 也将在假期期间再次举办现场音乐表演活动，届时将有多位湾区艺术家带来精彩演出。更多信息请浏览 flysfo.com。25台记者陈淑佳报道。